说书唱戏劝人方，三条大路走中央，善恶到头终有报，人间正道是沧桑。好好，这么一首唐诗，也不谁写的，反正念完了，这叫定场诗。所以从说书之前，先念这么一首定场诗，拢拢各位的耳音。这个今儿说这事儿呢，是老北京的一件真人实事儿啊。家里边要是有老人的，可以回去问问。光绪年间，老人也够老的，别掺出来问问。光绪年间，在哪儿呢？北京菜市口往南有个地名叫姚家井，这么个地儿，现在还有。就在这个瑶台，还有这个建工医院，还有这个西燕都宾馆这边。为什么说这么熟悉呢？老去啊，姚家井小区。在这个姚家井这儿呢，有这么两个人，都叫子清，一个姓刘，一个姓李，一个叫刘子清，一个叫李子清。哎，两个人都是好朋友，发小，打小光屁溜长起来的。后来呢，一点点长大，哥俩呢在一个地儿工作，干什么呢？团练勇，就是现在俗称民兵。团练勇挣什么？不挣钱啊，你说别的当官的今儿发个二两，明儿给个四两，贪污个十两，这都保不了。他挣什么呢？挣馒头啊。过去来说呀，要是这个能吃得起白面馒头，那也算是挺有钱的。团练勇，哎，都娶了媳妇儿。您看啊，一般都是这样，哥们在一块儿关系好，这个媳妇儿，这俩媳妇儿在一块儿关系也好，俩人呢一块儿结的婚。没过多长时间呢，这俩媳妇儿还都怀孕了，哎，高兴。哎呀，这俩媳妇儿跟一块聊，哎，论干姐们聊，挺着大肚子抱着，哎，你喜欢什么呀？我喜欢什么？山南黑北，聊得非常的高兴。俩人一想，呵，咱们你想想，咱们爷们儿关系那么好，咱俩要是干姐们儿，你说咱俩这么聊得来，干脆吧，咱们定门娃娃亲吧。怎么叫娃娃亲？指腹为婚。比如说吧，俩人关系好。哎，这肚子里都有小孩了。哎，比如说定娃娃亲了，你那个要是个男孩，我这个是个男孩，那就是兄弟；你那要是个女孩，我这要是个女孩，那就是姐们。我这是男孩，你那是女孩，那就拴了亲了，行吧？但是这样也耽误事儿，你知道吗？定娃娃亲给生了，那三年都没生，后来上医院一问，怎么着？肝腹水，你这样耽误事儿。有的时候啊，定了这么一门麻烦亲，哎，没过多少日子，十月怀胎，一遭分娩，生孩子了。这个刘子清他们家呢，这媳妇给他生了一个男孩，叫什么呢？取名叫瑞子，大号刘瑞子。李子清生了一个闺女，取名叫招弟儿。俩人小孩一点点长大，经常的在一块玩。小孩嘛，能玩什么呀？过去那孩子撒尿崩坑，放屁黄泉，撒尿黄泉，放屁黄泉，他玩的比较超前，还是高科技。他这你说他这屁，他带着东西多呀，他尿的气儿多呀，好不容易放放气儿的，哎，撒尿崩坑的放屁黄泉，反正玩吧，俩人一点点玩。哎，街坊邻居看着好，好啊，小两口青梅竹马呀，长得也漂亮。瑞子小时候就讨人喜欢，哎，小圆脸，小眼睛，长得特别萌。笑柄人，瑞子长得漂亮，招人见人爱，确实就是这样。哎，小孩就长得漂亮，俩人跟那玩，街坊邻居都说，呵，青梅竹马，
俩人长大了绝对是一对好夫妻。这孩子呢一天比一天长大，长得越大呢这个就容易知道害臊，俩人跟一块玩就知道背人了。正玩着玩着呢，家长过来，哎呦，我们俩什么都没干。就是神，其实也是，就是不好意思，害臊，知道不好意思，啊，正玩着呢，接我二大爷过来，呵，小两口跟这儿玩呢，不好意思，脸红。这是过去，当然了，现在开放啊，四岁，啊，五岁，保不齐就搞对象。于老师那公子。于思阳，好家伙，了不得，在幼儿园搞一对象，哎，领出来跟他妈还介绍，妈，这有娘们儿。也可能现在的孩子确实，我都看不了这个。哎呦，知道害臊。这个瑞子呢，越长越大，长到十五岁这年，这孩子一到这岁数了。就该上学了，但是姚家井这个地方没有学堂，得去哪儿呢？牛街往南有个地名叫老君地，那儿有学堂。过去来说，瑞他们家也不算什么富裕的啊，不是说像人能起的请得起的庄馆。什么叫庄馆呢？单独的请了一先生啊，一对一教学，这是我就管你，专门的雇来管你的庄馆。但是当然人家也是就是老百姓，怎么办呢？上私塾吧。带着瑞子去这个老君地址，当然那过去那私塾不像现在学校这制度很严格，几年级就是几年级，没有，过去就一个老师啊，一班的学生念什么都有啊，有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四年级五年级念什么都有，有念三字经的，有念百家姓的，念千字文的，有念论语啊、中庸啊、孟子，什么都有，反正念的特别杂。一念起来就跟蛤蟆炒坑似的啊！表前村里周吴郑王，冯陈楚卫江陈韩杨，子曰学而时习之，天地炎黄宇宙洪荒，破烂的妈呀！念什么都有。老师啊，过去来说，教书没有别的，无非就是这么三样：念、背、答。啊，就是教你这一句赵钱孙李念吧，啊，赵钱孙李，赵钱孙李，这一天就冲着这句没完了，赵钱孙李，赵钱孙李，念完之后差多了过来让你背，记住了吗？你背呗，赵，忘了，忘了怎么办呢？手里边有一个戒尺，打你，啪啪啪，继续背去，赵钱孙李，就是背，念背的，就是在这儿。你看老君弟这个学堂的老师。他也不正经教学生啊，今儿啊保不齐有个同窗好友啊啊过来想吃饭走了，哎，过一日子又来了，来俩同窗好友啊，过又来了，那一天赶巧了，老师啊来了这么俩朋友，把老师给叫走了，临走的时候嘱咐啊，我走了，我下午回来啊，你们这帮学生都好好念书，都别偷懒，老师走了。学生谁听老师的啊？学生跟老师的关系就是耗子跟猫的关系，他不可能听他的。老师一走祸害了，屋里炸锅。念书念什么书，跟这儿干什么的都有啊，俩人跳皮筋儿的，翻绳的啊，放屁崩坑撒尿和泥的啊，干什么都有，哎，唱戏，哎，拿那个墨水啊，黑墨水勾脸，自个儿拌包子，老师潘站有那朱砂呀，拿过来自个儿来摇旗啊，弄大胡子没有，把名把那个毛裤都蹬下来，哎，弄铁丝儿威，来大胡子，没跟着正唱，大学长过来干嘛你？嘛呢？画一脸黑，唱戏，唱什么戏呀、啊？连话都没说利索，就要唱戏，唱什么戏呀、啊？八路戏。你瞅那德行，老天还偷用老师的朱砂，你让老师过日子多仔细啊！啊，老师判卷的画勾都画半拉，知道吧？你赶紧洗洗洗了洗了，什么玩意儿？洗洗洗了！哎，孩子把脸洗干净了，把朱砂搁那儿，把棉裤织上。
孩子还有这手艺，毛裤都知道。哎，玩什么呀？大学长组织有个带头就好办。玩什么呀？大学长我打怀里套出这么一对骰子来，干嘛他带这个随身？大学长啊，家里是开这个保局的。哎，没事啊，家里边咔咔咔咔咔，跟这还来了好几个，咔咔咔，三六，咔咔咔咔咔咔，一二三顺的，哎，来这个来了好几，来一块吧，来跟这耍钱。最后，瑞子输了，输了48个钱。啊，一会儿老师下午回来练吧。到放学的时候，瑞子背着包要回家，坏了，大学长一把拦住瑞子，你干嘛呢？回家呀，回家，把钱还了。还什么钱？你欠我48个钱，我这没有钱呀。再说也没说玩真钱的，那不行，我们家里边有规定，只要是带骰子出来就得拿钱回去啊。我爸说了，你要是带骰子出去不拿钱回来，打折你的锅腿。我跟你说，拿骰子把人摔晕了，抢回来也得带钱回来。假什么假教育啊？这种有好处的。我爸爸没这么教育我的，带着扇子醒目出去就得带真钱回来，你这今儿是不可能了。我们按月发工资的，那不行，就得用钱。我告诉你，你要是不够钱，我告你爸爸去，让你爸爸打折你腿。那行，那我明儿再给你吧。啊，好啊。瑞子回家了，孩子小孩哪有那么多钱，过去来说零花钱一个星期才给一个子俩子，怎么办呢？这瑞子偷了他爸爸2两银票。孩子到家刷牙洗脸，哎，吃完饭写完作业睡觉了，半夜起来上厕所，推门出去，路过他父母这屋，这窗户这呢，就瞧老公俩跟那儿说话。哎，媳妇儿，我这钱不对，短了2两银票，是不是你拿着来着？不能，我拿你钱干嘛呀？你准是自己花错了，你再想想，不能够，我这钱有数。哎，我想起来了，今儿这个咱这儿子瑞子吃饭的时候，我看他神色不对，是不是这小子偷了我这2两银票？啊，要是他的话，那可不行，这么大点的孩子就学会偷钱，长大那还了得啊？我非打他一顿不可，今儿晚上不能打。我这要一打，滋哇一叫，街坊邻居一听过来一劝，这孩子管他了。明儿早上起来，我堵着被窝打他，我打折他的腿，瘸了，我养他一辈子。他这无心说，家大怎么的舍得打孩子？疯了，跟孩子有仇，没事打着玩，消打消着玩，这不有病吗？对不对？生出来就为了连杀带使，孩子受伤了。就是你说，就为了吓吓。可是他无心说呀，瑞子站在墙根底下，坏了，破案了，呀，这怎么办？破案了，这怎么办？心里哆嗦啊，一着急一紧张啊，尿裤子了，怎么办啊？我爸爸打折我的腿，我跑了吧，撒腿就跑了。走了有那么半个小时了，哎，这姑母俩跟这儿聊着聊着，哎，一瞧这瑞子哪儿去了，保不齐是上厕所了。到厕所一看，坏了，孩子没哪儿去了，不知道了。这瑞子他妈就埋怨，坏，子清，我跟你说，你说话呀让儿子听见了，孩子胆小跑了，知道吗？坏了，找吧，连夜的找，什么通县呀、大兴啊、昌平啊，不去吧，周边都找遍，找不着，没有。哎呀，急得跟什么似的，转过天来派人四处的找，找不着，什么天津啊、廊坊啊都去了，找不着的。家里边也着急呀、啊、一晃6年过去了。哎呀，老两口子互相埋怨，
这怎么回事儿？你说这怎么办啊？这刘瑞他爸呢，在第二年的时候，心里边越想越别扭，因为我说了一句话，自己的儿子跑了，夹气伤寒，一口气没喘上来，死了。刘瑞他妈呀，这我丈夫死了，儿子也跑，成天是以泪洗面，把眼也哭瞎，家里不像过的，这六年可不容易，全指着街坊邻居时不常的来这儿做口吃的，管着这瞎老太太。他这着急，这李子清他们家也着急，你儿子跑了，我闺女怎么办？跟你定了亲了，这一晃六年过去了，瑞子跑那年十五，就算招弟比他小一岁，那也二十了。过去来说，这女孩一过十六就得嫁人，十八岁不嫁人就叫破瓜了。我这二十还没嫁人呢，这出了进去的也不好看呢。家里边有这么一大闺女，身大袖长的，天天跟家待着，让人看着笑话。怎么办呢？心里边琢磨，要我转聘，可是这又没好，没法说。你说怎么说呀？来了这么两回，这刘瑞他母亲也知道个大概齐了。有这么一天，这李子清又来了，嫂子，我跟您说，现在呢，这个招弟儿也老大不小了，也二十岁了，也该出门的了。您说整天待在家里，身大袖长，让外人看着不像话。你要说啊，这瑞子他要真能回来，甭说三年五年，哪怕十年我们也等，可是到现在都没个准信儿，这瑞子能回来不能回来，就这么一句话扎到老太太心眼里。我知道孩子什么时候能回来，哎，算了算了，这么着吧，闺女岁数也大了，子庆啊，转聘吧。哎，嫂子，合适？嗨，有什么合适不合适？我呀，是没有使唤儿媳妇的命。转聘，那好了，嫂子，那先这么着，回家去呢，我呀，把那个两个小戒指给您拿过来。什么戒指？当初定娃子亲的时候给过这么两个银戒指，这叫什么呢？放定，哎，就是定下来咱们两家的亲事，给了两个银戒指，上面呢有这么两个誓字，这叫什么呢？寓意好，事事如意，银的。一般的戒指都是银的，像白金的，结婚的戴的钻戒都是白金镶钻，没听说过黄金镶钻，也不好听，也不好看。我给您拿过来，嗨，还要他干嘛呀？啊，让孩子卖了，拿点糖解着腻歪。您可听好了，这戒指可没拿回来，给后文书留下伏笔。这李子清啊，扭头回到自己家去，找着媒婆吧。哎，说吧，我这儿有一闺女，给您转聘，您没想着吗？您说巧了，没过三天，还真有人来提亲来了。谁呀？在这个姚家井这个地界呢，有这么一位卖货的货郎，卖什么呢？针头线脑、胭脂水粉，啊，多大了？这个瑞招弟儿跟瑞子小的时候，这位就三十多了。长得也好看，大脸，四四方方的，脸上全是麻子，大麻子套着小麻子，小麻子套着小小麻子，三环套月的麻子，弄这么一盒人丹撒脸上都不带撒的，到不了你了。你说就他，人不到味儿先到，一年不带洗回澡的，掉河里算洗一回，下雨算洗一回，就他。看上瑞子，
还有点残疾，啊，看着招劲儿，招劲儿，看着招劲儿，这有残疾，什么残疾？豁了嘴儿，都叫吐唇，天津呢叫老凤，哎，豁了嘴儿，三天了，看着这个，他看着招劲儿，打小啊就喜欢招劲儿，就觉得招劲儿好看，哎，招劲儿，看着招劲儿，喜欢招劲儿。没事招劲出来跟瑞子玩，他也过去招劲长得漂亮好看哎行来平常啊招劲买个针头线脑的来豁子姓王就王豁子豁子过来给我来一个钱的线好一个钱的线长得漂亮个也高俩腿好看，哎呦，头发也好，你妈给梳的吧？小姑娘好，给一个钱儿去。好家伙，磕着不少人。旁边有人看，和这版好，也惦记占便宜。来，胡子，给我来二两的线，哦，来，二两的线，给你。